敌人在 A 城，我的大招危机解除。有個女仔令我小心變得大個，當初我幼稚係咪對你犯下大錯？你話我唔識諗，用錢買冇用飾品，你慢慢心淡，覺得我對感情唔認真。要知道男人係天生小朋友，照顧你個點會得你嘅感受。要改正好簡單，我只係欠條教，經歷得多反而可以令到愛意濃厚。致命嘅世界永遠好同帶着看過佢冇時間迷惘，愛情錯過卻唔可再從開始走到結尾，那個不會變大個。但終於想要那個理由，有誰可以勸阻？代要 F4 仲有變數，最普通嘅距離世上遍佈。春天散落每個季節嘅消耗，看着花瓣跌落過程參與嘅上路。追到好將 A 区过瘾了，这下3个了。爆流器落在 A 区，我还剩好了，我的家。首方获胜，神清气爽。